10月15日，董洁、张雨绮亮相波牌服饰品牌新品发布会，两人不约而同的都选择了短裙，或俏皮，或优雅，在骤然降温的上海依旧保持美丽动人。在经历了与潘粤明的离婚风波，董洁似乎一直状态不佳。此前她以志愿者的身份低调参与了好友陈坤《行走的力量》的活动，被问及是否借此散心，一扫离婚阴霾，董洁予以否认。不是散心，然后因为我也很想就是像一个志愿者一样的，然后走在队伍当中，可能是不说话的，可能是安静的，也许是发现故事的，或者是没有发现故事的，我觉得都无所谓，我觉得是一次非常好的旅行。活动当晚，董洁显得光彩照人，跟一个月前身形憔悴暴瘦的她判若两人。正走出离婚阴霾的董洁表示，自己的内心依然